抓羊。今天是小孩钻进去了。爷爷打副衔了。你们一起很好。怎么其他人都淘汰了？对啊，淘汰了。两两只竹鸡在里面。对对对。我可以跨进去看。可以哦，还动了哦。我看到另外一只。对。两只啊。躲在那个木头里。没错。它住好窄耶。好，他们家好。在旁边吧，你看他们偷喝人家洗澡。